两千万太贵，你就买一千嘛；一千万太贵，你就买五百嘛；五百万太贵，你就买三百嘛。对，那那三百万买麦当劳套房，爽死了吧？他一定很开心的。我跟你说，你找不到了啦，哪里有三百五十万可以买到台元套房的？而且生活机能那么好，房子旧是旧啊，可它终究是一间完整的产权嘛，一样是土地权状一张，建物权状一张。他不旧哎、欸，他二十年房而已，这也不会旧啦。而且就是中华路商圈、台元科技园区、昌邑园区，没错，麦当劳旁边还有竹北农会市场，这东西去哪里找？那我们回头看我们新竹市的青山二十五街科园雅筑，三九八好了，买一个套房可以租人家九千块，租掉缴利息可不可以？可以嘛？你不要去跟别人租房子，省下九千块拿来缴七千块钱的利息可不可以？租金呐、啊，可以嘛？真的很好啊，没什么，买不起三千万不会买三百多万、啊。我们真的在科园雅筑是不是三百多万？对，真的要狂推啊！你人谁买到谁赚到谁幸福十年嘞、欸？谁也可以利用这间房子，未来都是高报酬的。进可攻退可守嘛。我们刚刚的简单的试算不是很简单吗？租金可以租九千，利息只要缴七千，省下来的都是钱。嗯，真的、啊，有什么不好决定的？